好了，这样子。其实它很好用了，只是我觉得，眼线膏还是有点麻烦，然后它这个刷子吧，时间长了其实还是没有那么的好用了。开始只画眼尾的部分，就是稍微拉一点就可以了，然后把这边也拉出来。好了，就是也是往后稍微拉出来一点点，就是这样。后来那其实呢，人的眼睛长得两个都是不一样的，所以你可以按照你的眼型可以稍微做一些调整，怎么样你的两只眼睛会对称一些，你就怎么画。对，其实你们发现了吗？我夹睫毛都不看镜子的，我这块是没有镜子的，我都不看，我就看个屏幕，差不多，对了，就是这块，我就夹就可以了。看到吗？这个痘就是，除了凹起能看出来，但其实它的颜色根本看不出来，这个痘在这里。可以看到睫毛刷出来的感觉吗？好了，然后呢，我们最后来画嘴巴的部分。那嘴巴呢，绝对是今天的重中之重，因为我们今天没有画腮红，所以嘴巴一定要把气色显现出来。它的这个是一个超美的，对不对？这个颜色，第一遍我都是乱涂的，然后差不多涂满整个嘴唇之后呢，然后用手拍，然后把就是不好的都蹭下去，就是拍到你的整个嘴巴上有一个打底的颜色就可以蹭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用点的方法。点的方法会非常的上色，然后上色很实很扎实，就跟其实拍气垫粉扑的方法是一样的，就是用拍的方法，它的那个细腻度会更细腻，更好看，然后那个光泽度会感觉是由内而外发出来的，而不是那种很廉价的那种蹭来蹭去的光泽感。好了，那这个妆就完成了。虽然没有腮红，但是其实这个妆是非常有元气、有气色，而且非常非常可爱的。那希望你们喜欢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